为什么咳嗽多数要一段长时间才好？因为咳嗽分寒咳和热咳，分不清两者前而乱使药物，可能会咳得更严重。可以根据下图先简单分别出寒咳和热咳。然后再去选择适合自己的疗法和食物。记住寒咳千万不要吃川贝母窝，下期更精彩，约您简单看。